好，那问大家，好，还记不记得什么是向量空间？向量空间首先要先有一个集合，对吧？集合上面要有什么运算？要有加法啊，还有一个系数的乘法，对吧？那系数我们暂时是假设是在一个体，我们暂时假设是实数，好不好？有时候可能是负数或别的啊。那他们要满足一些条件嘛？对加法必须要是一个对加法群，什么样的群？阿贝尔群，就可换群，对不对？好，那对乘法的话呢，也要满足一些相应的性质啊，比如说要有结合律啊，先相乘，两个数字先相乘，再乘向量，会等于一去乘到向量上面的结果。然后呢，一这个数字乘到向量的身上，不会改变那个向量。那另外加法对乘法，这两者啊，好，乘法对加法，不知道该讲哪一个啊？它们有分配率，对不对？先相加再乘，跟先乘完再加，结果要一样。好，这样的话呢，这样的一个总体就叫做一个向量空间。那我们上次介绍了几个观念，我们上次介绍了子空间，对不对？给定一个向量空间 V 以后，什么样的子集是一个子空间？如果你任挑一个子集，它里面的任何元素跟任何系数做组合，线性组合，都还要掉在它里面，这样就叫子空间，可以吗？好，来，赶快进来。好，就是说在做这种线性组合的操作之下，元素不会跑掉的那种子集，就叫做子空间。那我们还学了什么观念呢？我们还学了一个向量空间里面的子集 S， 什么时候叫生成集，对不对？什么时候是生成集？来，把它说出来，没有关系。好，什么是生成集？有线性组合的观念，对不对？这个子集的所有的线性组合就是全空间 V， 这个时候我们就说它叫做生成集啊。那还有独立集的观念，独立集的观念就是在讲说，用这些元素生成一个元素的方法，这个系数只会有一种啊。这个时候我们就说它是独立集啊。那不见得它可以生成每个元素，但只要它生成了某个元素，用线性组合表示了一个元素以后，这个系数的表示法就只有一种啊。那什么叫做基底呢？这两个都满足，对不对？又是这个独立集，又是生成集。好，换句话说，一个子集合 S 是基底的条件，好，就是整个空间 V 的元素都可以用它们的元素有限多个线性组合表示，然后表示法只有一种，这样就叫做基底，可以吗？好，那我们上次最后有证明一个定理嘛，对不对？那个定理大家还记得吗？叫做什么？替换定理。好，上次最后讲的这个替换定理，那替换定理它说什么呢？它说呢，假设 V 呢是一个向量空间，好，然后呢 S 呢是一个生成集，好，然后 T 呢是一个独立集，而且我们这个时候暂时先假设 T 是一个有限集，好 ，T 是无限集的情况。稍微复杂一点，不过我们暂时先假设 T 是一个有限集，那我们有说这些元素要是相异的，好，所以我们假设它是有 k 个元素的有限集，而且它是一个独立集，对不对？好，在这个假设之下，对所有这些 data 好给定了这些以后，我们就知道呢，一定会存在 S 里面的若干个元素，好 S1。到 SK， 它们也是相异的，在这个 S 里头，使得呢，你把 S 扣掉它们以后，你就把这些人先扣掉，把这 K 个元素扣掉，扣掉以后，再补上 T 里面这些元素，就把整个 T 连接进去。这个东西呢，它仍旧是生成的。它仍旧会生成这个 V 啊，也就是说呢，只要你有一个生成集，那有一个有限的独立集，你可以把这个独立集换到生成集里面，还是维持生成这件事情，可以吗？好，这个是叙述。那我不会再把证明复习一次啊，因为上次大略有提过怎么做这件事。讲法就是说，
这个总之 T1 一定会掉在 V 里面嘛，所以它一定可以被 S 的元素生成，对不对？所以它可以用 S 里面的一些元素组合表示，可能会用 S1、S2 什么的表示啊。那表示出来一定会有一个人的系数是0嘛，比如说 S1 的系数可能是2，随便乱讲的啊。所以 S1 就可以用其他的 S 还有 T1 来表示，好，所以那所有可以用 S 表示的东西，只要你有用到 S1 的话，你就把 S1 再替换成其他的 S 还有 T1，这样就好了。好，所以你可以把 S1 丢掉，然后把它换成 T1，还是维持生成这件事情。你就持续这个动作，你就问说，那 T2 可不可以用其他的人表示，对不对？这时候可以用谁表示呢？可以用 T1 还有 S1 以外的 S 来表示。好，那一样的把表示法写出来之后呢，再看看有没有一个 S 的系数是非0的，好，再把它替换。好，持续的做这个动作。那因为只有有限多个元素，所以你做到最后就可以全部替换完毕，对不对？那我们最后说，这样会导出一个重要的结论。这个结论是讲，因为既然 T 可以被替换到 S 里面，对不对？所以表示 S 的元素绝对会个数啦，一定不会比 T 的元素个数少嘛，对吧？因为你一定可以从 S 里面替换出 K 个东西来啊，所以 S 的元素至少有 K 个以上啊。也就是说，任何一个独立级的元素个数都不会超过生成级的元素个数，可以吗？好，那所以我们最后讲，最后结论是说，任何两个基底的元素个数都会一样。为什么？大家还记得吗？给两个基底，对不对？假设一个叫 S1，一个叫 S2，好，那我说它们两个的元素个数要一样哦，怎么看呢？首先，当然我们这件事情是有先假设这个空间 V 它先有一个有限的生成值，好不好？好，因为如果它没有有限的生成值的话，你就需要再多讲几句话。所以我们为了方便，先暂时假设它有一个有限的生成值，好吗？假设它有一个有限的生成值，元素个数是 n 个，好了。那我要说明啊，其他的任何一个基底的元素个数都会是有限的，对吧？好，怎么说呢？因为这个生成级，任何一个基底是一个独立级，所以这个基底的元素个数一定会小于等于这个生成级的元素个数。好，所以任何一个基底特别的，好，因为它是一个独立级，所以它元素个数绝对不会超过 n。好，所以这说明了任何一个基底都只有有限多个元素。那任何两个基底呢，元素个数一定是一样多，原因是因为你把其中一个当做生成级，另外一个当做独立级，那独立级的个数不会超过生成级的个数嘛，元素个数，对不对？所以一定元素个数会有一个小于等于的关系，但是你把角色互换，这个小于等于就颠倒了，啊，就变成要相等，可以吗？啊，那是一个有限的数字，所以相等当然就是相等啊。这个数字呢，我们上次最后说是这个向量空间的什么？这个基底的元素个数，我们把它称作向量空间的维度，对不对？好，所以我们上次有了维度的观念，对不对？好，这件事情的结论就是说，任何的假设V 它有一个有限的生成值，那么任何两个基底，它们都会有同样多个元素。好，这个 the same number of elements， 我们后来就把它叫做 dimension， 对不对 ？V 这个向量空间的维度啊，有时候会把这个 r 省略。好，那个 r 只是用来表示我现在考虑的是系数是实数的向量空间，可以吗？如果今天考虑的不是系数是实数的向量空间，那就可能要写成别的题啊，在这个下方这个符号。好，来，很快的再问大家，有问题吗？有没有？有没有问题？好，赶快问大家，这个有没有一些具体的向量空间的例子？你们在学这个过程中，虽然有很多这种抽象的定义，但记得一定要自己常常举一些例子。好，实数大家都知道，对不对？实数呢，可不可以想成是实数的向量空间？以实数为系数的向量空间。换句话说，实数里面的元素可不可以加？可不可以再乘实数？可以嘛？然后你很容易可以验证它满足向量空间那些性质。
请问你它的维度是多少？实数。有人说1，对不对？1，那为什么实数的维度对于实数来说是1呢？你就要问它的基底的元素个数是不是1嘛，对不对？实数作为实数的向量空间，你可不可以举一个基底给我看？好，1这个数字就是一个基底，对吧？为什么呢？因为它显然生成了整个实数，因为任何一个实数都是它的倍数。那它是不是独立的？是，因为它只有一个元素嘛，所以如果它有系数乘上去让它变0，那个系数就只能是0嘛，因为它是1啊。好，所以实数是一个一维的向量空间。那除了1这个基底之外，事实上你知道所有的非零元素都可以当做它的基底，对不对？你不一定要用1啊。好，那再来说另外一个例子哈，这个复数，大家复数知道吗？复数平面那个复数 c， 好 ，a 加 bi 两个实数，好，复数全体有加法，对不对？你自己有加法，那它也可以乘实数嘛，对不对？实数可以乘在复数的身上。请问你复数全体对于实数来说是一个几维的向量空间？好，大家说2维嘛，那你可不可以举个基底给我看？好，1和 i 是一个基底，因为任何一个复数都可以唯一的写成1跟 i 的组合。好，这句话就已经隐含了1跟 i 又是生成又是独立这两件事情，对不对？你可不可以再随便举一个别的基底给我看？2和 i， 好，还有没有别的？还有没有？有没有？好，2跟负 i， 还有没有？比如说1加 i 跟1减 i， 对不对？1加 i 跟1减 i， 它们两个也是一组基底哦。那为什么？你当然可以直接去验证，对不对？你可以验证说，任何元素都可以用它们组合表示，因为首先它们已经可以组合表示出1跟 i 了啊。那再来就是你要说明这个表示法是唯一的，所以你可以从定义去验证这件事。但是另外一方面呢，你也可以从刚才得知的一些讯息来了解这些事情。我想来让大家做一个小练习啊，做一个简单的小练习。假设呢，现在好，我们等一下在所有的讨论里面，有时候我会说这个 V 它会有限的生成值，我可能会这么说啊。那这只是为了方便，因为我不想要牵扯太多几何论的讨论，所以我可能隐含的会假设这件事情。那有时候我会把它写下来，我会心中就这么说啊，或者是我可能会用一个简单的符号表示啊，就前面这句话，我可能会先写说 dimension V 是有限的，我可能会这样写啊。所以当我这样写，或当我这样说的时候，那你就知道我都有假设有一个有限的生成值，那就可以自由的使用前面这些结果啊。好，那我刚才想一个问题，就是说，这个如果 T 啊，它是一个极大的独立集，假设 V 是一个向量空间，好不好？好，什么叫做极大的独立集呢？Maximal 叫极大，好，极大的或极大的，好，极大的独立集是什么意思？就是没有真的比它还大的独立集了。那什么叫做没有比它还大的独立集呢？这句话真的讲得很明确的话，意思是说，换句话说，好 ，I1 就是换句话说 ，that is 好的意思，就是如果呢 T 呢包含在 T prime 里面，然后 T prime 又是独立的，那就会保证 T prime 就是 T， 可以吗？能够包住 T 的独立集只有它自己，你没有办法找到一个比它所谓更大，并不是看元素个数，而是看有没有包含它。好，如果包含了它，就叫比它大，或至少不小于它。那没有那种严格比它大的，也就是说，如果有一个独立集把它含在里面，它只能是它了，不会多任何新的元素。这句话呢，倒过来说是什么意思？就是如果你把这个独立集 T， 它再多添加任何元素进去，它就不会独立。假设你添加它以外的元素的话，它就不会独立啊，因为你添加进去就得到一个比它大的东西嘛啊。所以所谓极大的独立集就是不能够再添加元素进去让它维持独立啊。如果你添加的是外面的元素啊。好，假设 T 是一个极大的独立集的话，请你证明 T 是一个基底啊。换句话说，你要证明它是生成集啊，可以吗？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如果说
T 呢是一个极小的生成极。那你很容易可以写得出来，这边应该是什么，对不对？它就应该是，换句话说，如果有任何一个 T prime 在它里头，可能会比它小，但是 T prime 又是生成。好，这个时候就会保证 T prime 就是它。也就是说呢，你不会找到真的比它更小的集合，还可以生成整个空间。也就是说，你只要丢掉任何 T 的元素，它就没有办法生成整个空间的，它所能做的线性组合就少掉了啊，不会有整个空间那么多啊。这样的集合叫做极小的生成集啊。那我让你做个练习来证明 T 是一个基体，可以吗？换句话说，我要你证明它是独立的 ，OK？ 好。好，那当然，我这个地方哈，我这个写法 Zedis 的写法这样写不是吗？我应该还要再注明，像这个地方我要写 T 也是独立的，那因为我前面已经写它是独立的，好吧？让我写完整一点啊 ，T 也是独立的。那如果 T 也是独立的，就会这样。那这里也是一样的 ，T 假设是生成的，好，那 T 也是生成的啊，那就会有这个结果啊。好，我们现在就当场来做一下这个练习，大家自己做一下，好不好？好，叙述听得懂吗？叙述就是说，本来我们已经定了基底这个观念，基底的观念就是一个子集，一个子集呢，这个子集它又是独立的，又是生成的，就叫基底，对不对？那我说我们换个讲法，会不会它就是那种不能够再更大的独立集？同样的，会不会它就是那种不能再更小的，还要维持生成的生成集？可以吗？这个叙述啊，来大家想一想。好，那为了方便，我们都是假设 B 的维度是有限的，好吗？好，所以暂时我们先假设 B 的维度是有限的。所谓做这个习题的意思，就是你要讲出一个理由来，懂吗？好，所谓证明词就是要说一个理由。这个理由呢，是根据我们前面设定的一切还有逻辑啊，去说为什么。比如说像第一题，你就是要想办法说明，按照定义 ，T 是一个基底。就是要说明它又独立又生成，那你已经知道它独立了，所以你要说明它生成，所以你必须要告诉我为什么 V 里面的任何元素都可以写成 T 的元素的线性组合，这是你要证明的。所以你做这个习题的时候，你一定要先弄清楚你要最后要做到的事情是什么。弄清楚之后，再从定义出发去思考，还有从我们前面证明过的结果去思考，可不可以用上这些东西来推出这个你要的结果。那很常发生的事情是，好，那已经有一些同学做出来，好，那我稍微讲一下，好，这到底在说什么？好，我们的目标是要说明 T 是，像第一个题目，第一个是说 T 本身是一个极大的独立集，那我想要证明它是一个生成集，所以你有一种做法是假设它不生成，好，它没有生成，好，所以像第一题。你可以反证法，假设，假设呢它不生成，不生成就是它所生成的这个子空间，它是包含在 V 里面，但是不相等，就真的严格的在 V 里面，严格包含，不相等。换句话说，我可以找得到一个 V 的元素，叫做 V， 它是在 V 里面，但是不被生成。不被刚才的 S 生成，一定有这个 V。好，那我们宣称，宣称，如果你把刚才的 T 对不起，这是 T， 我这边用 T。好，我把刚才的 T 加进这个不被他们组合表示的元素以后，我宣称呢这个东西仍旧是独立的。那这样的话当然就会有一个矛盾，就会有一个矛盾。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的假设是 T 本身是一个极大的独立集嘛。hence 这个是好，
是吧？对吧 ？hence 好，那如果我们知道这个是独立的话，我就找到了一个比 t 还要严格大的独立值，对不对？但是我已经讲说 t 不会发生这种事了 ，t 再加任何别的元素之后就会不独立嘛，对不对？好，所以如果我可以证明这件事，好，那我就证完了。好，那你想这个东西是不是独立的呢？是不是独立的？你要问它是不是独立，你就要先假设有一组系数，用它们来组合以后会得到0，对不对？好，假设呢，这里面有一些元素，好，叫做 T1 一直到 TL， 好，那还有 V， 好，这些是相异的。好，那这些是在 T 里面，可以吗？假设这边挑了有限多个元素，好，那然后还有 C1 到 CL 加1，好的，好，都是实数。它们呢是使得它们的组合变0 ，C1 T1 加点点点加到 CL TL 加上 CL 加1 V 等于0。好，如果这发生，我的目标是要证明所有的 C 都是0，对不对？好，那你先想一想哦 ，CL 加1可不可以是0？如果 CL 加1是0，会发生什么事？就没有这个人，对吧？所以你得到一些 T 的组合是0。可是 T 一开始我已经假设是个独立集了，对不对？所以 T 的组合如果是0，那这些 T 又是相异的元素，就会保证什么？系数全部是0，对吧？好，所以如果 CL 加1是0，那当然就会保证。好，所以你有2种情况，第一种 CL 加1是0，那当然就会保证 C1 T1 加点点点加到 CL TL 是0，对不对？那当然就会保证 C1 等于 CL 是0。好，因为 T 是一个独立值，可以吗？是第一种情况。那第二种情况呢 ？CL 加1如果不是0，那 CL 加1如果不是0的话，那就会保证什么？就会保证 V 它可以写成，你把这个项移到右边去，再把负的 CL 加1除掉 ，V 就可以写成负的 CL 加1分之 C1 T1 加上点点点加上负的 CL 除上 CL 加1 TL， 对不对？它可以写成这个样子。可是这样不就变成 T 的线性组合了吗？这样它就会掉在一开始的 T 里头，对不对？这是一个矛盾，因为我们假设我们的 V 就是选不在 T 里头的东西嘛，对吧？好，所以事实上你选 V 不在这里面，其实就是排除掉第二种可能的意思。好，因为你一开始就可以说这个地方这个系数绝对不可以是0啦。绝对不可以是，因为如果不可以不是0，因为如果它不是0的话 ，V 就会掉在其他里面。好，你也可以这么说。那因此它是0，可是它只要是0，那全部的都只能是0，可以吗？所以这样证明了，只有一种情况可以让它们组合出来是0，就是所有的 C 都是0，这样就保证它是独立的。可是这样又矛盾了，因为你就找到了一个比 T 还要更来，我们还是把它做到底。你把第二个部分，大家把第二个部分做完。好，极小的生成值，要你证明 T 是一个基底。要你证明 T 是基底的意思，就是要证明 T 是怎么样？第二个，我假设 T 是一个极小生成值，那我要证明 T 是基底，我要证明 T 是什么？独立的，对不对？好，那你要证明 T 是独立的意思，就是要证明 T 里面的相异元素，如果可以有一个线性组合变0，那些系数都要是0，对吧？好，想一想，知道怎么写？好，怎么样利用它是极小生成这件事情来说，可以吗？问题清楚吗？好，我们的假设就是 T 是一个极小的生成值，也就是它本身是生成的，它可以加出所有可能，加配系数，好，组合出所有可能的向量。然后呢，比它少的，它只要丢掉任何一个向量，就没有办法组合出全部的东西了。啊，这个时候我要证明它是独立的，我的目标要证明它是独立的。那你要怎么？好，那有些同学有做出来啊。那做法是这样，做法是说呢，我的目标是要证明 T 是一个基底，对不对？我已经知道 T 是一个极小的生成值了，所以我要证明它是基底，就要证明它独立。好，那我假设它不独立，好。T 呢，它不是独立的。好，
假设它不是独立的，换句话说，我可以找得到一些 T 的元素，T1 到 TL 在 T 里头，它们是相异的。然后呢，还有一些数字 C1 到 CL 一些实数，它们是不全为零的。可以有人是零没关系，但是不会全部都是零使得呢 C1 P1 加上 CL PL 等于0，可以吗？好，这样它们就不是独立的意思，就是这样。好，那如果是这样的话，会发生什么事呢？因为这些系数一定有一个不是零嘛，所以比方说啦，比方说 C1 不是零，好吧？这个不是很重要，因为你顶多换顺序，就把 T1 到 TL 的名字改换一下，假设 C1 不是0，那这告诉我什么？这告诉我说 T1 是不是可以写成 C1 分之负 C2 的 T2 加点点点加到 CL 分之负 CL 的 TL， 对 ，C1 分之负 CL 的 TL， 对吧 ？T1 是不是可以这样写？那这样一来 ，T1 就可以被其他的 T 表示了，所以这告诉我们说，我把 T 扣掉 T1 以后所能表示出来的东西，一定会跟原本的 T 一样多，对不对？当然这句话如果你真的要很严格写，你还需要证明一点，但至少它应该已经算很清楚了，因为呢，本来可以用，当然这个包含是显然是对的，对不对？那本来如果可以用 T 表示出来的东西，你就看你的表示法有没有用到 T1 嘛？没有用到 T1，本来就要左边。那有用到 T1 的话呢，就把 T1 再用其他的 T 表示出来，这样的话就可以被 T1 以外的 T 的元素表示，所以这两边是相等的。可是这样一来就表示这个其实是一个生成集对吧？也就是说 T 扣掉了 T1 还是生成。这样就得到一个矛盾，因为我找到一个严格比 T 还小的生成集，可是我假设 T 是一个 minimal 的 generated set， 可以吗？好，这就是一个证明。好，那这些都算是很基本的证明，虽然是很粗等的。如果你一下子没有写出来，那是因为你还不太适应。你应该慢慢的去想一下它的过程，还有写的方式大概是如何。总之你要说出一个道理来，就是为什么它是对的。好。所以像刚才这两件事情就告诉你说，虽然我们一开始是说什么叫做一个基底呢？就是一个独立集又是生成的，这样就叫基底。好，但是你也可以换个讲法，你也可以说，只要是极大的独立集，那就是基底；那极小的生成集就是基底。来，再问大家一个问题：箭头反过来，对不对？箭头反过来，对不对？想一想，就假设是一个基底。那它会不会是一个极大的独立集呢？会不会是一个极小的生成集呢？当然，作为一个基底，你已经知道它是独立集了，也知道它是生成集了。你要问它是不是一个极大的独立集，你就要问说，基底我可不可以再加一个元素之后让它还是独立的？好，那极小生成集，你就要问说，基底可不可以丢掉一个元素，还可以生成整个空间，对吧？好，你觉得呢？不可以。不可以的原因是什么？好，我们很快速的讲，比如说以假设基底要证明它是极小生成这件事情，来看的话，如果有一个比它更小的生成集，那置换定理就告诉你，你可以把这个基底全部换到那个生成集里面嘛，对吧？好，不会发生这种事因为基底是个独立集，生成集的元素个数一定会大于等于独立集的元素个数嘛，所以你不会找到包含在基底里面一个更小的东西还是可以生成，因为如果这样的话，基底自己这个独立集就会包含在那个更小的就会包含的那个更小的生成集，元素个数对不对？好，可以吗？同样的道理，第一个也是可以类似的想，所以我们这个习题等于是在告诉你说，基底一开始有定义，但是你也可以换句话说它是一个极大的独立集，也可以说它是一个极小的生成集。也可以说它是一个基底，这三种观念是完全一样的。所以像刚才呢，在复数上面那种例子什么1加 i 跟1减 i， 你可以用刚才所有这些方法来看出它其实是一个基底你也可以直接徒手证明我只是说它有各种方法可以来看。好，那我们再问一个问题复数呢可以乘实数嘛，所以它可以想成是实数上面的向量空间。那复数可不可以乘复数？
可以啊，复数可以乘在复数的身上。啊，复数自己是一个题，那复数自己可以加，然后你可以验证加法有分配率啊、结合率啊，然后乘法也有这个乘法对加法分配率啊，那这些运算都有一些结合率。所以复数作为复数上面的向量空间，请问你它的维度是多少？1，有人说是1，好，基底是复数作为复数上的向量空间，你可不可以写一个基底给我看？1就是一个基底，跟刚才一样嘛，因为实数作为实数向量空间，1是基底的原因是因为其他元素都可以用它生成，然后它自己是独立的，好。那复数作为复数向量空间一样的，因为其他的元素都可以用1去乘复数乘出来表示嘛，对不对？那它自己当然是独立的，因为它乘一个复数如果是0，那个复数就是那个复数是几啊？就是0，好。所以复数作为复数的向量空间维度是1，但复数作为实数的向量空间维度是2，可以吗？所以在我们讲维度的时候，同一个集合你要先弄清楚，我是作为以什么为系数当这个做乘法的时候以什么为系数的向量空间啊？不同的系数范围，可能同一个集合的维度就是不一样的，这要大家弄清楚，可以吗？好。